Hello， 大家好，我们是挖掘机少女，我是从来没有遇到过二重生的 Viola， 我是对二重生很感兴趣的杰西。那今天的第一个故事呢，是我们 B 站的一位粉丝小姐姐的投稿。在小姐姐10几岁的时候啊，有一天半夜，她自己在客厅看着《爱情公寓》里关谷和悠悠去隔壁楼探险那一集，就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那一集啊？我是看过的，确实是有点吓人的。所以小姐姐当时呢也觉得有点害怕，赶紧就回去睡觉去了。那个时候，小姐姐家里人其实早都已经去睡觉了，她呢也自己躺在床上，等马上就要睡着的时候，她突然听见她妈妈喊她：“小妮儿，小妮儿。”小姐姐虽然听出来是她妈妈的声音啊，但也没着急回答，因为她一仔细想，她妈妈从来没有叫过她小妮儿，都是直接叫她的小名儿，所以她当时就有点害怕了。所以小妮儿不是她的小名，小妮儿应该类似于宝宝啊，那种感明白觉，对。加上当时啊，她觉得爸妈早就睡了，但是突然有这么个声音喊她，就一切怎么想怎么不对劲儿。当时小姐姐一动不敢动，就那么躺着。过了很久呢，可能就是觉得累了，不知道怎么就睡着了。后来第二天，小姐姐就问她妈妈说前一天晚上有没有喊她，结果她妈妈说没有，她就没敢多问了，当时特别害怕。后来有一次啊，又跟她奶奶聊起了这个事儿，奶奶就跟她说，如果以后有这种事儿，千万不要回答她。小姐姐后来呢，也没把这件事当回事儿。结果没成想啊，在她上初中以后，又遇到了一件类似的事儿。当时小姐姐的学校呢是寄宿学校，他们宿舍是几间宿舍共用的厕所和浴室，就跟咱们小时候那种初中宿舍差不多。又是一天半夜，小姐姐醒来上厕所，迷迷瞪瞪的就在走廊上看见淋浴间那儿站着一个人。小姐姐就好奇嘛，在原地仔细看了看，他到底是谁呀？因为大家都是玩了很久的同学，大家彼此之间都很熟悉嘛，一个宿舍也没几个人，看个大概呢，其实就知道是谁了。小姐姐一看啊，是她的上铺，拿着个洗澡的筐子，穿着睡衣站在那儿。小姐姐就问说：“你大晚上不睡觉，在那儿干嘛呢？”结果那个同学也没有回答小姐姐，反而是转头冲她笑，而且那个笑啊，在晚上多少显得有些诡异。但小姐姐心很大，也没有多想，就赶紧上厕所了，可能也是着急。结果从厕所出来以后，发现她的上铺还站在原地一动不动，脸冲着浴室的门。小姐姐当时太困了，也实在是懒得管了，就直接回宿舍睡觉去了。等她回到宿舍以后啊，小姐姐居然看到她的上铺就好端端的躺在床上睡觉。小姐姐当时其实有浅浅的思考了一下，那外面站着的到底是谁？但她实在太困了，实在撑不住了，就先去睡觉了。等第二天睡醒以后啊，小姐姐就问她的上铺说：“你昨晚半夜不睡觉，站在淋浴间前面干嘛呢？”结果上铺的同学就纳闷的跟她说：“我一晚上都没有起来啊。”小姐姐就懵了，说：“不可能啊！我昨晚看到一个和你穿着一模一样的睡衣，发型都一样的人，半夜就在淋浴间前面站着。”但上铺的同学呢，就坚称没有起过床。所以小姐姐到现在为止啊，都不知道那天晚上她看到那个人到底是谁。我感觉她是不是多少有点那种，就是容易碰到二重生的体质，因为你想她。又是听到跟他妈妈一样的声音叫他，又看到跟同学一模一样的人，就感觉还挺神奇的。二重生到底是啥？二重生其实就是一般人看到二重生是说我看到了一个跟我一模一样的人，这个是最快能检验出二重生的方法，因为你知道你人在这儿，但是对面又有一个你。但是他是属于那种就是看到了别人的二重生。他看到他上铺的二重生，所以有点类似于那种，就是可能就是有那种什么时空穿梭，哎，我也那种感觉，对，我也觉得有这种感觉，而且我之前就是听过一些传说，就是说如果你看到了自己的二重生，那你可能就离去世不远了。哎呀，我好像也听，对，是，对，幸亏就是他看到的是别人的二重生，不是他自己的，今天的第二个故事呢，也是来自于 B 站粉丝小姐姐的投稿。这个故事是她亲身经历的，每次回忆起来啊，都觉得是有点害怕，有点遗憾，所以决定分享出来。先简单介绍一下故事背景。
小姐姐的妈妈呢是一位小学老师，所以在他们学校分到了一间宿舍。这个宿舍楼啊是那种很老的楼，一共5层，每层有4户，由一条开放式阳台那样的走廊串联起来。小姐姐他们家就在顶层，她家是从左数第3户。那隔壁第2户呢住着一位70多岁的退休老师，咱们就简称他为毕老师。由于这栋楼啊实在太老了，所以就面临拆迁。大部分住户呢都已经搬走了。小姐姐的妈妈是一般有课的时候，中午会在宿舍楼休息一下，周末和寒暑假没课的时候，就会回去他们家另外买的一间新的房子里住。所以基本上5层只有毕老师一户常住。毕老师当时70多岁了，但是未婚，而且无儿无女，也就是说平时那一层基本上只有毕老师一个人在。那因为宿舍楼的地理位置是在南方的城市，每次到了夏天就会非常热嘛，而且那栋楼啊是坐东朝西，走廊那边朝西，所以每天为了解决西晒，他们每天中午都会在走廊上挂一块旧床单之类的布，用来遮阳。下午浇水降温，那傍晚太阳下山之后呢，再把遮阳布收起来。小姐姐的爸爸还在他们的顶楼上面的天台种了很多花花草草，就不那么热的时候啊，大家还可以去天台烧烧烤什么的。楼主小姐姐呢，从小就一直在宿舍楼这边住，尽管她大学去外地念书了啊，每个暑假回来呢，还是喜欢来宿舍楼这边住段时间，因为对这边比较有感情嘛。那话说，小姐姐18岁那一年啊，暑假就跑回宿舍楼那边住了。在小姐姐印象里，毕老师呢是一个平易近人、棋艺高超的老爷爷，以前还教过小姐姐下棋。那小姐姐的妈妈也一直很照顾老爷爷，就他们两家相处的一直是非常不错的。这个老爷爷有点耳背，平时家里的电视开得特别的大声，晚上的时候客厅的灯呢都关着，但是电视会有一闪一闪的光亮，偶尔晚上还能听见老爷爷卡痰咳嗽的声音。小姐姐为了躲避西晒，一般会先在新家那边跟爸爸妈妈吃完晚饭，再跑回宿舍楼玩。结果这次回来的几天啊，一次都没有碰见过毕老师。而且小姐姐发现毕老师家的门前遮阳布一直在走廊挂着，好几天了都没有人来收，布的一角还被风吹得折起来一块。但是每天晚上的时候呢，隐约还是能看见毕老师家的电视一闪一闪的，偶尔还能听到他咳嗽卡痰的声音。有一天呢，小姐姐就打算约几个朋友来宿舍楼这边的天台聚餐。那因为小姐姐的妈妈想提前先去打扫一下那个家的卫生嘛，加上其实2个家离得非常的近，走路10分钟就能到，所以小姐姐就把朋友约到新家那边集合。等小姐姐和同学在新家那边集合完毕以后啊，小姐姐的妈妈突然给她打了个电话，就问她最近有没有见过毕老师。小姐姐回忆了一下，感觉好像有，又好像没有。就是虽然小姐姐这几天没有见到过毕老师本人，但是通过电视咳嗽声什么的，她就一直觉得毕老师就住在隔壁。小姐的妈妈就说，刚打扫卫生的时候啊，好像看到个人影一闪而过，她还打了个招呼，叫了一声“哎，毕老师”，但是半天呢都没有人回应。因为小姐的妈妈是高度近视加散光啊，她也怀疑自己是不是看错了，所以也没当回事儿。后来小姐的妈妈又说家里肯定进了老鼠，然后又死在家里了，不然家里怎么会这么臭啊？她想去通知一下毕老师，就是找看死老鼠到底在哪儿，然后一起找出来消毒干净嘛。但是敲了半天毕老师家的门啊，一点反应都没有。那他妈妈打扫完卫生呢，就回新家了，所以嘱咐小姐姐，如果看到了毕老师，一定要告诉他一下这事儿。小姐姐一口就答应下来了。挂了电话之后，小姐姐和同学们一起到了宿舍楼的家，一上去靠近门口啊，就闻到了那股很臭的气味。小姐姐还嘟囔了2句说，这死老鼠是真臭啊。小姐姐有个男同学呢，人很好，还陪着她在家里每间房间都找这个死老鼠，一直都没找到。后来她就去敲了毕老师家的门，确实是怎么敲都没反应。但小姐姐就感觉这股臭味好像离毕老师家越近，味道就越浓。正当她敲着门呢，小姐姐妈妈的电话突然又来了。她一接起来就听到妈妈声音很着急的跟她说，快去看看毕老师家的遮阳布是不是一直没有收起来啊？布的左下角那块是不是还保持着被风吹起来折叠了一下的状态？那小姐姐不是正好站在走廊敲门吗？就看了一下，遮阳布确实还是那样，就回答她妈妈说，是啊，还是那样。
谁知道小姐姐的妈妈突然让小姐姐立刻带着所有的同学离开宿舍楼，千万别回头。小姐姐刚想问怎么了，就看见她爸爸带着门卫大叔过来了。小姐姐当时和同学都很懵逼啊，而且还有同学觉得有点扫兴。但是后来听到她爸爸说的事情的经过啊，她才知道自己的神经当时到底有多大条。当时小姐姐的爸爸带着门卫大叔上来就敲毕老师家的门，敲了半天都没有反应。他爸爸就说那个臭味太浓了，一闻就不对劲。保安大叔当时有点害怕，小姐姐爸爸呢一着急，一脚就踹开了毕老师家的门。客厅的臭味就已经非常浓郁了，浓郁到站在门口都想吐的那种。客厅里却没有半个人影。小姐姐的爸爸就蹑手蹑脚地走到了客厅的尽头，探头往卧室里看啊。这一看，小姐姐的爸爸大惊失色，赶紧往回跑。他说当时就看到一个身影歪倒在床边，没敢细看，就赶紧跑出来了。整个宿舍都充斥着那种尸体腐烂的臭味，随着门打开蔓延到了整个走廊里。如果不是小姐姐约了同学去玩啊，可能都不会这么快发现。那小姐姐的妈妈也是立刻报了警，警察法医过来鉴定以后说毕老师是自杀身亡。后来学校也给毕老师办了后事，因为毕老师没有其他的家人嘛，那小姐姐的妈妈就主要负责帮着学校一起给毕老师办了后事。听爸爸讲完这个事以后啊，小姐姐直接就懵了，因为法医鉴定毕老师已经死了好一段时间了。那之前他们家晚上一闪一闪的电视光是怎么回事呢？而且当时小姐姐知道那层楼只有她跟毕老师嘛，觉得很安全，所以经常开着大门睡，只锁着防盗铁门。但她每晚听到的卡痰声、脚步声又是哪来的呢？小姐姐妈妈当时看到的那个人影啊，又是怎么回事？而且小姐姐当时竟然每晚都住在毕老师尸体的隔壁。后来小姐姐的爸爸又补充说啊，说毕老师好几年前其实就确诊了癌症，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宿舍马上要拆迁了，左邻右里都搬走了，那自己孤身一人就觉得没有什么盼头了。因为毕老师之前其实就尝试过自杀，他把家里的煤气罐打开了，味道就飘到了小姐姐家里嘛。那小姐姐爸爸也是闻到之后，一脚就冲过来踹开了毕老师家的门，冒着煤气中毒的危险啊，就把毕老师给救出来了。毕老师清醒之后呢，就跟小姐姐的爸爸说不想活了。那小姐姐的爸爸就劝他好多次，后来总是感觉他好像放下了这个念头。但是据说后来有一次毕老师得知了小姐姐家也要搬走的时候，眼里一下就暗淡无光了，可能就觉得唯一的朋友也要离开这个地方了。那讲到这里，其实小姐姐的遗憾的感觉已经大过了害怕，因为毕老师以前还会教小姐姐下棋，帮她批改作业，而且几个邻居小朋友一起下棋的时候啊，老爷爷也会在旁边给小姐姐支招，让她赢。然而呢，在某个夜晚，老爷爷孤独地选择结束了自己的生命，小姐姐在隔壁却一无所知，所以她呢是感觉到非常的遗憾的。就感觉其实毕老师还是把那个小姐姐当成了就是家人，像孙女那种感觉。对，但是我觉得可能也是因为当时小姐姐去外地念书了嘛，再加上小姐姐的爸妈也经常不在这边住，所以可能她就觉得自己在这边太孤独了。但这个也不好说啊。不过我觉得就是，我觉得当代的年轻人其实是比老一辈人相对更会独处一些。但是不管怎么说吧，就是这个故事呢，其实我听完感觉就是如果大家身边有这种可能是上了年纪的，然后又是自己一个人住，就是无儿无女无依无靠的，就是说多给点关心，然后可能就是关爱空巢老人。对，就是我觉得没事的时候就过去看看他们，聊聊天，其实也不是说非得做什么，他们可能就会觉得就是稍微温暖一点，对，会有一些关怀这样。因为其实这么看下来，其实确实好像就是大家就是就尤其是可能上了年纪吧，因为可能咱还没到那个年纪，所以咱感受不到。对，所以可能就是关爱身边的每一个人。咱老了就去什么夕阳红养老院，就是结伴儿。对，就是结伴儿可能会好一点。真的，我觉得结伴儿可能会好一点。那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啦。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故事，还请大家多多关注、点赞、收藏、转发，一键三连。当然，如果你有亲身经历的灵异故事，并且不介意分享出来的话，
就欢迎各位在后台私信我们投稿啦，拜拜，拜拜。